诗篇二十三篇一至六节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弥赛亚诗篇二十三篇描述照料羊群的大牧人。诗人大卫称上帝是他的牧羊人。根据启道本诗篇注释，
古代近东多数将王称为牧人。新约的约翰福音，耶稣自比为好牧人。新约的作者好似彼得，就称耶稣为牧长，群羊的大牧人。有这一位善牧，我们什么都不缺乏。让我们学习诗人好似羊一样依赖牧人，用信靠的心赞美耶和华上帝。赞美上帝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住我们，并表达我们喜悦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出埃及记30:11-31:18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：你统计以色列人口的时候，每一个被统计的男子都要缴付赎价给耶和华，赎回自己的性命，免得在统计人口期间发生灾祸。凡被统计的人都要付六克银子，即十贵拉，以圣所的平为准，作为献给耶和华的礼物。凡被统计的年龄在20岁以上的男子都要献此礼物给耶和华。富有的不用多缴，贫穷的亦不可少付，每个人都要付六克银子，作为献给耶和华的礼物，用来赎他们自己的性命。要向以色列人收赎命的款项，供会幕使用，可以使以色列人在耶和华面前蒙眷顾，赎性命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：你用铜做一个洗濯盘和盘座，放在会幕和祭坛之间，盘里装满水，给亚伦父子们洗手洗脚。他们进入会幕或在坛上献火祭之前，一定要自洁，才可以供职，免得死亡。他们要洗手洗脚，免得死亡。这个是亚伦和他的子孙世世代代都要守的条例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：要以圣所的瓶为准，用上等的香料，就是抹药液6公斤，香肉桂和菖蒲各3公斤，肉桂皮6公斤，再加上橄榄油4升。按着调制香料的方法制作圣洁的膏油，要用这些膏油来抹会幕、药柜、桌子和桌子上所有的器具、灯台和灯台上的器具、香坛、燔祭坛和坛上所有的器具、洗作盘和盘座。你要使这一切圣洁成为至圣之物，凡碰到他们的都会圣洁。你亦要用这一种油来膏亚伦父子们，使他们分别出来做圣洁的祭司侍奉我。你要将我的话告诉以色列百姓，我要世世代代以这一个油为圣洁的膏油。不要将这一个膏油用在普通人的身上，亦都不可以仿制，因为这一个是圣洁的膏油，你们亦都要视之为圣物。任何人若仿制或用一个油抹祭司以外的人，要将他从民中铲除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：要用各种芬芳的香料
就是苏合香、香罗、八重香和纯乳香，分量相同，用调制香料的方法调制，加上盐，造成纯正圣洁的香。你要将一些香倒成极细的粉末，放在会幕内的药柜前面，就是我和你会面的地方。你们要视一个香为至圣之物，你们不可以用同样的配方为自己做香，要视之为耶和华的圣物。任何人若仿制一个香自己拿来施用，必从民中被铲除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，看啊，在犹大支派中，我已经亲自选出胡尔的孙子、胡利的儿子比撒列，用我的灵充满他，使他有聪明智慧，精于各种技能和手艺，懂得用金、银和铜制造各式各样精巧的器具，又能雕刻和镶嵌宝石，精通木工和各种手艺。我委派但支派阿希撒末的儿子阿何利阿伯做他的助手，至于其他能工巧匠，我已赐给他们智慧，好照我对你的吩咐制造一切器具，即会幕、药柜和药柜上面的施恩座、会幕里面所有的器具、桌子和桌子上的器具、纯金的灯台和灯台的一切器具、香坛、燔祭坛和坛上的一切器具、洗作盘和盘座，还有精金制作的礼服，即亚伦祭司的圣衣和他众子供祭司之职时穿的礼服，以及膏油和圣所使用的芬芳的香，他们要照我对你的吩咐去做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，你要吩咐以色列百姓务必守我的安息日，因为这个是我和你们之间世世代代的记号，叫你们知道使你们圣洁的是我耶和华。你们要守安息日，以它为圣日，凡不守这诫命的必被处死，凡在这一日工作的必从民中被铲除。一个星期要工作六日，第七日是庄严的安息日，是耶和华的圣日，凡在安息日做工的必被处死。因此以色列人世世代代都要守安息日，作为永久的约。这个是我和以色列人之间永久的记号。耶和华用六日的时间创造天地万物，在第七日停工休息。耶和华在西奈山对摩西讲完这些说话之后，就将自己用指头刻上诫命的两块石板交给摩西。上帝吩咐要分别为圣，先是每一个被统计20岁以上的男子都要缴付赎价给耶和华，赎回自己的性命。亚伦父子们进会幕或者在坛上献火祭之前，亦都一定要洗手洗脚自洁才可以供职，免得死亡。此外亦有分别为圣的圣膏油和香料，是按住特定调制香料的方法制成，用来抹会幕、药柜、桌子、器具、灯台、灯台上的器具、香坛、燔祭坛、坛上的器具、洗作盘和盘座。亚伦父子们亦都要用这些油鼻膏，使他们分别出来。人的工艺和工作都要分别为圣，上帝选出的人有灵充满，使他们有聪明智慧，精于各种技能和手艺制作各式各样精巧的器具、礼服以及膏油和圣所使用的香。上帝亦都吩咐以色列人藉住在第七日停工休息守安息日来分别为圣。求上帝怜悯现代人的实用主义，办事效率，目标为本，去信仰化取替了分别为圣敬拜上帝的重要。
马太福音26:47-68。耶稣仲喺度说话嘅时候，十二门徒中嘅犹大嚟啦，随行嘅仲有祭司长同民间长老派嚟嘅一大群攞着刀棍嘅人。出卖耶稣嘅犹大预先同佢哋定咗暗号，话：我亲吻谁，谁就是耶稣，你哋将佢捉住啦。犹大随即走到耶稣跟前，话：老师你好。然后亲吻耶稣，耶稣对佢话：朋友，你要做嘅事，快啲去做吧。于是嗰啲人上前下手捉拿耶稣。耶稣嘅跟随者中，有人伸手拔出佩刀，朝大祭司嘅颅部劈去，砍掉咗佢一只耳朵。耶稣对佢话：收刀入鞘吧，因为动刀嘅必死在刀下。唔通你唔知道，我可以请求我父马上派十二营以上嘅天使嚟保护我咩？我若咁样做，圣经上有关呢件事必如此发生嘅话，又怎能应验呢？嗰时，耶稣对众人话：你哋似对付强盗一样，攞住刀棍嚟捉我咩？我天天喺圣殿里教导人，你哋并冇嚟捉我。不过呢一切事嘅发生，系要应验先知书上嘅话。嗰时，门徒都丢下耶稣逃走啦。捉拿耶稣嘅人将佢押到大祭司该亚法嗰度，律法教师同长老已聚集喺嗰度。彼得远远嘅跟着耶稣，一直跟到大祭司嘅院子里。佢坐喺卫兵当中，想知道事情嘅结果。祭司长同全公会嘅人正喺度寻找证据嚟控告耶稣，好定佢嘅死罪。虽然有好多假证人诬告佢，但都找不到真凭实据。最后有两个人上前高声话：这个人曾经讲过，我能拆毁圣殿，三日内将它重建起来。大祭司站起来质问耶稣：你不回答吗？这些人作证控告你的是什么呢？耶稣仍然沉默不语。大祭司又对他说：我奉永活上帝的名命令你起誓告诉我们，你是不是上帝的儿子基督？耶稣说：如你所言，但我告诉你们，将来你们要看见人子坐在大能者的右边，驾着天上的云降临。大祭司撕裂衣服说：他亵渎了上帝，我们还需要什么证人呢？你们现在亲耳听见了他说亵渎的话，你们看怎样办呢？他们回应说：他该死。他们就吐唾沫在他的脸上，挥拳打他，还有人一边打他的面一边说：基督啊，给我们讲预言吧，是谁在这里打你呢？面对门徒犹大的出卖，祭司长和民间长老大人的捉拿，门徒拔刀反抗。即使耶稣可以求天父十二营以上的天使来保护他，但是耶稣都没有作出任何抗争。在神的允许下，人的恶谋表面上得逞，假证人没有真凭实据的诬告，大祭司和众人的口吐唾沫，挥拳脚踢，出言侮辱。耶稣面对各种诬告和质问，他选择保持沉默。因为他的目的是要成就上帝的心意，不是回应人的恶意审讯。耶稣默默承受罪人的攻击，为的是要完成十字架的使命。感谢耶稣，在罪人恶人的陷害和羞辱中，他尽诸般的义，应验了圣经先知书的预言，顺服天父的心意，成为受苦仆人弥赛亚。
箴言八章二十七至三十二节，他立高天，我在那里，他在渊面的周围画出圆圈，上使穹苍坚硬，下使渊源稳固，为沧海定出界限，使水不越过他的命令，立定大地的根基。那阵时，我在那里为公司，日日为他所喜爱，常常在他面前踊跃，踊跃在他为人预备可住之地，也喜悦住在世人之间。众子啊，现在要听从我，因为谨守我道的便为有福。智慧之本源不单指定地上的帝王、君王、王子、首领和审判官，当上帝创天造地之前，智慧就在那里。上帝立高天，在渊面的周围画出圆圈，使穹苍坚硬，使渊源稳固，为沧海定出界限，立定大地的根基。那阵时，智慧就是上帝的公司，为人预备可住之地。可惜世人没有从大自然中谦卑学习上帝的智慧，反而随己欲肆意破坏，以致今日地球因为温室效应造成各种天然灾害。求上帝帮助我们爱惜祂为世人预备的这个可住之地，从穹苍群山、陆地海洋、一花一草，明白和珍贵上帝的智慧。二月十号灵修思考问题，诗篇第二十三篇第一、第四和第五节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因为认定耶和华是牧者的缘故，诗人在困乏中不敢缺乏，行过死荫幽谷不怕遭害，面对敌人能够昂首享受上帝的筵席。诗人确信自己是被上帝高立的，所以必有满溢的福杯。在你的人生里面，有没有感到缺乏？有没有害怕遭别人伤害？有没有经受敌人攻击，未能享受神为你预备的丰盛呢？此刻回到你的牧人身边，让他的杖和竿安慰你。亲爱天父，感谢你在神的家里面已经为我们预备了丰富的筵席，让你的儿女们得着饱足。你藉着耶稣赐给我们丰盛的生命，使我们得到真正的满足，在一个困苦流离的世界当中，亦都得到安稳、安静和安息。求主带领我们甘愿作你的小羊，一生乐意跟从你。奉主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